的声音，因为唐太明这属于它的桌面角是唐太明大血管地面之声，所以这个是最常见的。那第二就是它本身我们的周边血管疾病一样是那个我们的是那个所谓的血管会长斑块，那个动脉硬化斑块，所以这个动脉硬化斑块跟的成因就跟我们心脏病中一样，所以它危险因子也一样，就是三高然后抽烟然后这个年纪这些都是影响因子。阿嬷糖尿病几年了？糖尿病好几年了，大概有十年吗？差不多有了，差不多有了，差不多十年，十年。我今年哦，对十五岁啊呢。嘿，我知啊，阿公台语也使呢啦。台语，俺就讲台语得了，免讲国语，讲到上少，十档啊，差不多。日本籍的嘛。俺讲台日本籍对啊，所以讲台语也使对啊。好，俺炒十档就对啊。哎，平时血糖够正常。血糖。哎，有血糖够正常。血糖两百。都两百了。都是比较高了。两百多了，所以他来这边，他是为什么降不下来？他就是可能药没有调好，所以他跟我讲说他来这，我们就有三科嘛，所以我跟他讲我们是一个 team 嘛，我们会有一个团队，然后就来，我们当然就不是只看他的讲座，所以找糖尿病也是会去给他找个补医差跟养护师嘛，糖尿病的代谢科医生。对，也让他这个成，就是说他在他这个通血管跟那个我们知道那个他心脏科那边，就是说如果心肌梗塞。心梗塞，他一般会放个支架的。对。那他这个，我要问的部分就是说，他那个气球放进去以后，就是好，举例说，今天你把，因为他是撑开嘛，对不对？撑开一般心脏心肌梗塞，他是撑开以后，那个支架会就把它固定在那边。对。那他这个还会，就不是如果没有撑开的话，心脏的一样，心脏是一样，我们心脏撑也是从那个冠动脉这些气球撑的，气球撑开之后，然后效果不好再放支架。对。啊、他们也一样，这个也一样啊。他们一样可以放支架，可以放支架。啊，他们撑开以后，可以就是被撑多久？他那个撑开，大概就不一定要看他的，不好意思啊。喂。所以他这个可以撑多久？要看他的、那個。一般来讲，说撑开的话，说大概我们如果放支架的话，大概一年的那个所谓的 patency rate， 就是血管通畅的那个比例，大概七八成。他说我没有放了，我没放支架，像阿妈没有放嘛，就对，大概5成到6成这样子。他刚刚说吃药完了就通了100%通了，是什么？就是所以我们这个通完，我们这个治疗当然只是这是其中一节而已。那后面就是刚才讲的血糖那些啊，还有一些抗血小板药物啊，这些还是要持续使用。所以说这个阿妈就一直在我这门诊继续追踪啊，所以他的。我们撑完之后，效果就一直很好，就一直在新陈代谢科就对了。对，现在跟我这一科这样子都有在一起看这样子，这样他就不会再就没有伤口。刚才我特别提到一点，就是说我们这时候我对治疗都是这种慢性伤口，因为刚阿妈讲半年都不会好伤口，那伤口不会好就会容易感染，一感染如果是败血症，如果是整只脚烂掉，那就是截肢了。所以我们治疗的目标，第一个就是伤口会好。所以我刚刚记者问我说，记者问我说，这个血管会被阻塞，有可能会。但是如果它阻塞了，它又没有伤口，然后我们有吃一些药物，还有我们有给他使用一些辅助的一些医疗，像刚才提到的远红外光的一些仪器的照射，那个增加它的侧支循环。那它循环如果变好了，它第一个它不痛，第二个它没有伤口，那就是达到我们的医疗的。这个像阿妈现在就很好，那这个状况不好意思，这个状况是一定会糖尿病才会产生吗？一般正常的也会？糖尿病最多，大概讲洗肾病人、高年年纪大的、抽烟的，这也是高危险群，都会有这个状况，对不对？对，都有可能。那伤口是因为外伤吗？限制条件你再说一次。那个。做这个的话，通常我们刚才讲过说，大部分都是比较是危急的那个下肢的缺血病人才会到我们门诊来看，因为一般的脚现在我们是呼吁说有些小伤口或者脚走路会有这种症状，就要提早来看，要提早预防，不要让它走到最后那一步，说有伤口，然后必须要我们在做的时候，其实是我们都在抢时间，如果我们做慢一点，他可能就截肢了，所以我们说像刚才。
都会比较积极的做，然后我们很快就走出这样子。那、啊、痛风跟这个有没有直接关系？痛风跟这没有直接关系，完全没有，它跟阻塞没有关系、啊。痛风的是那个关节的，那个跟这个没有关系，跟血管没有关系。我、哦、跟血管完全没有关系、啊。痛风跟血管没有关系。那我们说有哪些病人不能做？哦、第一个就是我们一样做心导，就是说如果病人有这些比较感染、比较就是有败血症、就是血压不稳那些，当然是没办法做的。哦、另外就是说。肾功能不好，我们会考虑，因为肾功能不好，当然我们就会打泻阴剂，当然有可能会说打泻阴剂会影响到肾功能这样子，就是我们会去衡量说要去救他的脚，还是说要那个，通常我们还是会去做一些预防措施，还是会去做，然后去救他的脚，所以基本上大部分的病人我们都会做，因为我觉得这是刚才冯主任讲，这是最后一线希望，你有做有机会。没做，绝对没机会、嗯。那你们的程序是先通血管再截肢，还是截完肢再通血管？都可以，都可以就是看病人、哦，就是我们要看病人，哦、就是一般讲是可以两线一起进行嘛。通常他住院的时候，如果说可以的话，我会先通血管，然后再让他去做清创手术，不要止血。我两个可以、啊，如果家属要求说先通血管，看会不会好起来就不用截肢。先通血管就是可以不用先不用截肢，哦、那就是说先通血管截肢，但伤口还是要清理，哦、那如果再来，我讲个小故事，为什么我会开始做这个东西？哦、以前当然这个东西台湾大概五六年前是没有人在做这个东西，哦、大家都对第一方法讲过，这个是起步很低嘛，大家做医师income看不高嘛，所以没人要做。我做一台大概。可以拿到硬康，老实讲只有两三千块，我可能要做两三个小时，然后还要那个辐射，那如果跟心脏比是差很多，所以当初没有人做这个，啊，当初台湾也没有这些器械，没有这些东西，那我是去国外看，最快在研讨会参到人家做这个，我觉得这个不错，所以我回来再做，我刚才也是零星的那几个 case 在做，我记得有个 case 是一个小伤口，对不对？然后骨科。来就是说他这个要做膝上的截肢，膝盖以上的截肢。哦，他说他跟我说这叫烂苹果，就是说你的苹果很好，一个小伤口的一个，但是里面其实整个烂掉。哦，其实是这样子，烂苹果里面糖尿病组都是这样子。你看外面这个小伤口，其实它里面都烂光了，你看不到，只是皮肤还好像还完整。你看，那时候我们一清创。里面都烂，就全部都挖掉了，所以常常就是会有，有时候就家属说，怎么我一个小伤口，怎么这一直就你把我切成这样的？其实不是我们故意要切的，是里面真的烂的，你一定要把它清干净，不然你的伤口不会好。哦，那这个小护士骨科就是跟我说，这个要切断，其实我跟他说，你给我两个礼拜的时间，我们试看看。结果我这样，然后我就给他清那个通血管，然后照顾伤口，结果。我们把他的膝上截肢，把它换成膝下截肢。是啊，这样就是我们多了救了一个多了一个关节。哦，多了关节是很有用的、哦。我们膝上截肢跟膝下截肢，你要一肢就差很多。对，所以这个我从这个启发以后，我就开始就大概会做投入这个，我觉得效果很不错。当初我跟冯主任合作的时候也是这样子，他一开始他们也不太信任我们这个治疗，半信半疑，不是不信，半疑，就是试着几个 case 过来的时候。那以前他们植皮都是清完伤口就植皮了，可是植皮的那个失败率很高，因为你基础建设没做好，就根本皮上去它皮也不会活、啊。嗯。那所以那我们打通之后，他就发觉他的植皮的成功率会高很多，所以从此我们就开始做这方面。那目前我们最在血管最细的可以做到多细？最细的我们有1.5厘米的那个气球，1.5。就是1.5 millimeter 这么小、欸，1.5 millimeter 那这个看不到，用显微镜才看到。1.5 millimeter 看到1.10 millimeter 是1公分嘛，就是0.15公分，我还看得到，0.15公分看得到，哎、欸，就是小、啊、比较小，就是通小血管用的。它这个通血管备用，它是健保还是健保有几副？健保有几副？有几副？就是有些新的仪器，新的器材，像有些是药物气球。哦，还有一些药物支架，哦，还有一些
我们会有一些像一些钙化去除钙化一些那个特殊的道法，这有些这些事还是有自费，部分自费，对。不，一般我们的习惯就是这个伤口都会找外科，不会找你们心脏科的啊。对。对啊，所以我就说现在就是说要第一个就是在医界里面我们自己去宣导嘛，哦，然后第二个就是让民众要有那种知识说，哎，这种病我们可以找心血管内科，很重要，所以先来处理一下，然后再因为我还是强调是一个 teamwork，哦，就是一个不管你是到这个 teamwork 哪一个医师，他的医师应该是要有那种。只是说我们要怎么处理，哦，不管在这里面，你不管是先找整形外科还是先找心血管外科，反正我们处理方式其实都一样的，流程是一样的。只是说他找哪一次，我们就把他再转，就是说他先找到可能是糖尿病的医师，那可能先转到我们来先做完，然后再转到整形外科那边去做伤口照顾。那，这个现在的这个手术的那个困难度会不会很高，或者危险性会不会高？困难度当然是有些是蛮困难，因为大部分血管都塞得很厉害，所以我们做的都，但是因为我不瞒各位讲，我第一个 case 的话，我第一个跟你我做了四个小时，我很记忆很深，我做了四个小时，好，这时候有一个 learning curve， 那现在这个 case 大部分 case 我可以在一个半小时之内完成，所以说这是有一个它的，所以为什么我们要经验传承？我当然我是从自己就是慢慢开始做，好，那。有很多经验，但是我想把我的经验就是传那边，让大家后面的意思就不用再走那个冤枉路。血管里面是塞，是油脂还是什么？有塞。跟心脏有关，它就是可能就是大部分是一个胆固醇或者是一些钙。胆固醇因为它会发炎，发炎因为它就是纤维化、钙化，主要是纤维化、钙化。纤维化也可以用气球打通吗？会不会裂开？它可能会裂开，所以可能有些需要支架。还有些钙化太厉害，我们需要钙化把钙化去除掉，然后再来做这样子。哦，那你们这样一直发展的话，未来这个脑中风有可能用这个方式来把它处理掉。脑中风是这样，现在有人在做脑中风里面的，但是脑中毕竟脑袋血管比较脆弱，所以它的做的容易出血。所以你要研究更厉害的技术。就是要靠器材的进步，还有就是说我们对血管的了解，哦，就是说现在我们。据我所知，现在有像我们心脏血管是90分钟打通的，我们也在做，这个我们的成绩也不错。那脑血管现在有时候现在是打那个 TPA， 血栓溶解剂。哦，那血栓溶解剂大家的现在打也是卫生署的，卫福部也在推广这个。那还有一个是直接做导管，直接进去吸血栓。把血栓吸出来就可以了。那这种人还是不是对病人最有帮助？我们还在评。所以目前还没有做这个广泛推广这个治疗。啊，你刚刚说那个里面坏死的那个是一般人家自己可不可以检测到，还是一定要来医生检测？你说脚里面截肢没办法，没办法。那你就看伤，对，就是我想这个要给专家看，有专家才看得出，自己没什么感觉出来。对，因为糖尿病还有一个最大问题是，它除了血管病变，还会神经病变，它会神经病变，所以它不会痛。哦，今天本来是想先放个影片给大家看，那个大家徐丽玲有没有看到？对，徐丽玲那个压到脚那个，哦，还有一个是那个阿婆有没有？那个他孙女骑脚踏车压到脚，阿妈，对，阿妈没有反应，为什么没有反应？因为他那个神经病变，他根本就不会痛，所以你就烂得很厉害，他有时候也没有感觉。那自己会不会有时候觉得脚冰冰的那个算不算？冰冰。我手脚冰冷，那个算不算摸脉搏啦？如果你我们有足背那个动脉嘛，哦，你就觉得你摸得到脉搏，通常就没有问题。如果你脚冰冰的，那个脉搏又摸不到，那可能还是要来检查。脚趾头麻麻。脚趾头麻有时候很难坐太久了。对，有麻有两种情形，一种是血管的问题，一种是神经的问题，所以可能是要区别。有时候坐骨神经痛的压迫也会小会麻。脚趾头，嗯，趾头末梢神经就对了，对，脚趾头麻，不是脚麻。那个要叫你阿嬷的。一般我们就所谓的这个5P 嘛，啊，5P 就是什么？就是什么感觉异常啊，苍白啊，哦，还有什么，痛啊，哦，还有一些那个毛发会掉啊，哦，
然后还有一个是这个哈，重就症状，你这个是可以说是周边血管的一个精重还是精痛症状？精重，精重。可以跟我们拍的。有摩擦的伤口，然后一直会。那个就要检查一下。那就要检查，那个可能就是。中风也会还在继续，血管不通就对。没有，你看中风它是一个血管病，对啊，血管阻塞，所以我们的血管病就应该是要是全身血管都可能，所以应该都要去评估看看有没有问题。那像你这个技术的话，如果像手脚不能动，可能血液不属于循环，这个通一通有可能会好哦。理论上，没有，那脑袋中风，那是脑袋中风，脑引起的那个手脚不会动，那就没办法。哦，是脑袋控制它，还是它本身？血管是通的，那个那个是。哦，了解，了解。哎，方局，你有没有给他们那个？你在做这个还是全身麻醉，还是局部就可以，还是不用麻醉？局部就可以了。病人可以跟我聊天，还可以边聊天一边做。对，没问题。左边嘛，这啦，这拢比较疼嘛，这搭比较疼，疼到拢袂好。我卡袂使洗水，这卡拢袂使洗水。你可以平起，但是袂了。哎，有注意嘛？该怎样啦？你把吼挂开，一点拢乌掉啊，一点乌掉吼，这吼这皮吼，那个塞在这，挂这皮吼去补。哦，这个咧。补这。哦，这么是遐是包围皮就对啊。对对。家己的肉，家己的皮吼，来补安尼。哦。啊，即马拢百分之。啊，根本会疼袂，即马拢会足疼袂。袂啦，我安尼小发小发麻麻。麻麻哦，感觉好啊。哎，小发麻麻安尼，我也袂疼。啊，行路会惊就对啦。哎，行路袂。会惊就对。会惊。哦。哎，行路会惊，你拢会惊。哎，旋转，因为它这个地方可能，如果在骨头上面不能够补皮，我们就是用肉旋转盖这个骨头，然后这个提供提饭的地方再拿那个地方，就是挖。其实所谓肉旋转是什么意思啊？没有，就是我们是挖东墙补西墙嘛，挖东墙补西墙，但是补皮手术它只有在肉上面会能够在正正，对，它如果在骨头上面是没办法出来，骨头有皮哦。哦，肉哦，骨头上面补皮是不会活的，我一定要在肉上面。对，他是这种病人哦，因为糖尿病的病人，他会神经病变，他会导致足弓的结构改变，所以他往往会在受力的地方，全身重量受力的地方产生慢性溃疡。哎，冯医师，那个补皮那个血管怎么办？血管可以补得到吗？补皮基本上就是补皮，那个皮能不能存活，就是受皮区的地方血管能够长进去。自己会长进去啊、哦！自己会长进去、哦，不是用接的哦。哦不是，接的就是你血管必须把它打通。大的血管先接通，对，大的血管打通之后，小的血管能够长。它会自己长上去哦。对，会长进去。那不同的皮它也会长进去，就对了。没有不同部位的。不同部位的皮，这皮跟它的厚度有关系，跟它哪个部位没有关系。那、我们的植皮是要植多厚才有没有限制？我们一般是举千分之八到十二英尺。我们应该说有一定的有限制就对了。对。因为我们取皮区，就是取皮区之后，就是你取的皮不能太厚嘛，就是我们取一部分的皮，这个叫部分皮肤，就是取了皮之后去补其他地方。啊，它自己会再长吗？对，自己会再长，对，所以不能够取太深，太深就变成受伤了。对，取太深就变成一个伤口，就多一个伤口，对不对？那这个取皮的范围可以一次取多小多少？可以取很大了，像这次八千层八千层包那个，就是你看你身体有多少的
可以用的先可以，对对对，先取。那原则上以我们常取的地方，帮他把他大腿跟头袜子把它穿起来，不是不是啊，穿起来穿起来，穿起来。尤其对于年轻女性，取头皮是一个比较好的地方。那头皮会长头发的吗？不会，就是取头皮完之后，它自己会长头发，就是头发会长出来。哦，是哦。对对对对对。头皮是很好的一个，头皮是最好的皮，最好的皮用。是哦。只是不方便的地方在于，如果你取大面积的头皮，必须要理光头。可是它还会再长头发，就对了。一定会再长头发，如果不长头发，就医疗纠纷啊。对啊，哦，就是、了解了解。阿尼哦，啊，所以你还给过较好个啊。我通过了哈，他随机他弄拔，安尼弄拔拔阿尼哦，零零哦，啊，即马小小啊嘛。小小。我即马帮小小。小小。其实这个练练，卡卡早练练啊，练练，洗身躯啊是刚刚无尴尬那个了，无啥物尴尬，是哦，哦，你口罩有没有？你别卡，没牙齿啊，那个哦，有做正常啊，无做正常，有啥物差别的？你家己有感觉有较舒服是安怎舒服啦？你本来会惊袂？哦，真个。买行鞋，买行袜啦。买行袜，会啦。你食肉，我嘛食肉，你。一包汤口这哦，用这肉吼，用包。啊，你还袂用的心情，你感觉怎啊？要歹，不艰苦吗？啊，袂用迄种哦，啊，袂用迄种就，脚就好好嘛，迄嘛是照常会行啦。会行，会行，会行。以后所有坐捏，坐一个捏肉吼，人讲坐鸡仔，好难讲坐鸡仔肉啦。鸡仔肉你敢听无？哎，啊，你又讲迄，迄无问题，迄小块尔，挂挂的就好啊，你。啊，如挂点袂好了，对吧？一百空空二年，十二月三十去挂的，拄啊半冬。啊，拢无好安尼哦。愈严重哦。愈过愈严重。哦。啊，别个，所以医生安那讲的，迄外科啊，讲你袂使拄着水哦，袂使去洗着水哦。哦。会佫感染就对啦。半冬无洗脚，其实脚唔敢甲伊捂着水。啊，有肉油啊，尔安尼对吧？过来只医师讲，迄太公袂使洗，爱洗。这个袂垃圾。我爱去旁面汤啊，去旁最旁个个泡迄个一点哦，一点。哦，就消毒就对啦。该消毒该洗，我等下我妈妈是照常安尼该洗。哦，啊，当好起来对。我啊该过嘞。安尼较舒服啦吼。嗯。哦。我个只一迄晚拢过去啊。哦。